大家好，欢迎收看凤凰每周快讯。首先来关注今天的头条新闻。彭博社援引知情人士报道，美国农业部计划为在中美贸易战中受损农民再次提供援助，本轮援助资金可能高达200亿美元。更多的新闻内容，请留意晚间播出的凤凰每周新闻。欢迎回来。总统特朗普21号发推文称，对墨西哥政府深感失望，指责墨西哥政府对非法移民涌入美国南部边境无所作为，并称墨西哥认为中美洲国家移民应该有权进入美国，美国纳税人应为这些非法移民买单。特朗普最后写道，墨西哥这是错误的想法，他很快将会做出回应。特朗普在上个月曾威胁关闭美墨边境，中断往来于美国和墨西哥的交通，但遭到共和党、美国商界甚至是白宫顾问的反对。随后特朗普做出调整，在关闭边境前，他将对墨西哥汽车加征关税。不过白宫在本周宣布将推迟180天决定是否对进口其他国家汽车加征关税。据美国移民海关执法局本周公布数据显示，特朗普政府拘留的非法移民人数创新高，超过50000人。美国国土安全部向美国企业发布警告，指中国制造的无人机可能收集美国公司数据。国土安全部敦促美国企业要意识到无人机数据是否被第三方存储，以及存储的位置和时间。不过报告并没有明确指认某一特定的中国无人机制造商。不过数据显示，在美国和加拿大的无人机近80%来自大疆公司，而大疆公司20号发表声明称，大疆给予用户对数据收集、存储和传输方式完全的掌控权，用户也可以采纳美国国土安全部推荐的所有预防措施。声明还强调，大疆科技的安全性已经通过了美国政府还有美国企业的独立检验。就在上周，美国总统特朗普签署了一份行政命令，宣布美国进入国家紧急状态，并禁止美国电信公司安装可能威胁美国国家安全的外国设备。美国商务部昨天宣布放宽对中国电讯设备制造商华为的部分限制，当局会为华为和68家相联公司发出90天的临时许可，让华为可以恢复维持现有网络服务的能力，以及允许华为的手机可以更新程式，以帮助华为目前的客户。美国商务部早前宣布，从上周五起，除非获得政府批准，否则禁止美国企业向华为提供原料及技术。华盛顿21号有大批示威者在最高法院门前发起示威活动，抗议美国各州当地通过严厉的反堕胎法案。大批示威者手持抗议标语牌并高呼口号。在抗议现场，有国会议员和各州代表上台发表讲话，抗议政府通过反堕胎法案捍卫堕胎权利。事实上，各州出台反堕胎法案的地区被认为是要挑战最高法院1973年罗伊诉韦德案件中让美国女性堕胎合法化的历史性判决。此前，俄亥俄州、佐治亚州、密西西比州等多个州也已通过类似法案，严厉限制堕胎的条件，在各地也引起多场示威抗议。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欢迎回来。北美防空司令部周二发表声明表示，周一有4架俄罗斯轰炸机和2架战斗机在阿拉斯加海岸附近被拦截。根据防空司令部的说法，这些俄罗斯军机在被拦截时正在进入阿拉斯加防空识别区，但他们仍留在国际空域，从未进入美国或加拿大的领空。这次拦截事件正值美国、俄罗斯两国之间的关系紧张之际。国务卿蓬佩奥上周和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在讨论后举行了新闻发布会，揭示了两国可能无法达成共识的一些领域。蓬佩奥在同俄罗斯普京会谈时更是言辞激烈，警告后者不要干涉美国大选。中部州份遭受暴雨、冰雹、天气夹击，当局向400万居民发出洪水警报，当中以俄克拉荷马州灾情最为严重。
在当地有房屋和建筑物受损，暂时未知龙卷风是否有导致人命伤亡。而俄克拉荷马州同时遭遇强降雨天气，多地淹水，汽车抛锚，大范围地方的房屋及道路被洪水掩埋，顿时变成泽国。救援人员挨家挨户协助民众疏散，让他们乘上消防车脱困，另一支队伍就乘小艇继续深入社区解救受困民众。气象当局预计，这股极端天气会大范围扩散，南下冲击德克萨斯、路易斯安那，北上影响艾奥瓦、内布拉斯加等地区。洛杉矶动物园30年来一直致力于拯救加州秃鹰，近日更是试验让一只成年秃鹰同时孵化2枚鸟蛋。20世纪初，由于人类非法偷猎和铅中毒，加上秃鹰本身的繁殖能力较低，野生加州秃鹰的数量急剧减少。后来政府颁布法律严禁偷猎，并将仅剩的27只带去人工养育，才使得加州秃鹰免遭灭绝的命运。洛杉矶动物园鸟类馆的负责人称，几年前他们就曾做过类似尝试，让一只与工作人员关系较为亲密的加州秃鹰同时养育2只幼崽。如同人类一样，动物天性的母性使得实验结果取得了成功。目前野外加州秃鹰的数量较为稳定，去年野外繁殖的秃鹰还首次育有幼崽。对于加州秃鹰的繁殖以及数量增加来说，情况非常乐观。目前世界仅存的加州秃鹰数量约有500只。最新研究显示，由于格陵兰和南极洲的冰盖和冰川融化加速，全球海平面的上升速率可能远远超过预期。纽约、上海等数个全球沿海大城市未来都可能受到威胁。如果气候变化继续得不到控制，到本世纪末，世界各地的海平面可能平均上涨6.5英尺。人为气候变化即全球变暖，是由燃烧诸如天然气、煤和石油等化石燃料引起的。这些化石燃料将二氧化碳和甲烷等温室气体释放到大气中，这种额外的二氧化碳会导致大气和海洋的温度升高到无法用自然原因解释的水平。自1880年以来，全球海平面上升了近8英寸，而在过去的100年里，由于洋流和地面沉降，美国一些城市的海平面上升了1英尺或更多。根据美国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收集的潮汐测量数据显示，纽约和波士顿海域海平面上涨了11英寸。科学家表示，全球变暖将是未来海平面上升的主要原因。昨晚 NBA 西部决赛系列赛第4场争夺在波特兰上演，迎来赛点的勇士队客战开拓者队，此役库里拿到37分、12篮板、11助攻，与格林同场拿到3双，两人携手创下季后赛纪录。利拉德错失绝杀3分，最终勇士经过加时以119-117击败开拓者，总比分4-0，连续第5年晋级总决赛。本场比赛，勇士队在落后17分的情况下再次逆转，连续第5年进入总决赛，成为继1957-1966年的凯尔特人后的历史第二支连续5年闯入总决赛的球队。NBA 总决赛将会在5月30日正式开打，勇士队在决赛中的对手将会从东部双雄、多伦多猛龙队和密尔沃基雄鹿队中产生。以上就是今天快讯的全部内容，详细的新闻请继续收看晚间播出的凤凰每周新闻。如果您想关注更多的每周资讯，欢迎加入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 PSTV US 进行订阅。感谢收看，下期再见。